Yo bro，哟，博好奇，今天要带我去哪里玩？今天带你去吃台中一中最秋的咖喱饭。啊，后面女孩是谁？祈求女孩。嗨，这一支片一开始就歪了。带你去吃最秋的咖喱饭 ，Let's go！ 台中一中街96号2楼。哎，这边是在哪里啊？这边是台中一中的爱广场。哦，然后他们是比较特别，是他们是浓郁系咖喱。那你一定要带你儿子来这边吃啊！自从我吃了这个咖喱饭以后，我吃都棒棒的，考上台中一中了。超厚猪排松露咖喱，哇，干，它真的太厚了吧！超厚。这个我的大家有松露，真的有松露味。说我，真的是第一个，好吃哎。还有咖喱吃过，我们吃啊，我们是点的炸虾配上微软起司贝布。它是这样子淋上去的，咖喱上去，很不一样，因为里面微软，有种在吃生鱼片咖喱的感觉。有点像。